我们要做的东西的话是文件解析器，就是你可以用一张 SD 卡，然后就是看到里面的文件，然后我是就是加它是东西，然后是希望说你们自己拿掉，因为忘记拿掉。OK， 那一开始的话就是要告诉你为什么要做这个东西。也许你会觉得说文件解析器的话，我现在用电脑可以，或者是大家也都有平板，甚至更多人有可能是智慧型手机。但其实事实上有很多地方还是没有这些器材，而且呢，如果是比如说要演讲者要使用的话呢，像是有些地方，像我们教室里面都会有准备好电脑，可是你的管理中心的话，就需要花费一些金钱还有时间来做这些管理，要维持这些器材的设备。OK， 所以说我们需要做出一些更容易、更方便使用的东西。因此呢，我们的动机就是希望可以做出精炼、体积小，而且价格又低廉的文件解析器。那这个东西有什么好处呢？也就是像我们刚刚说的，如果是电脑的话，你要携带可能会觉得很重。那如果是你要用平板的话，你要接到手机，你还需要一个转接头。对，所以说我们希望可以用更方便的方式。那系统架构部分的话，主要分为硬体以及软体的部分。对，那首先是硬体的部分。硬体部分的话，其实我们用的也是跟刚刚3位组讲的一样，是那个 QSystem 的那个程式去做。那大部分细节上我讲一下我们的硬体架构。主要的话，先是从左上角可以看到，挂在一个 PS2 的它的 CPU， 那它的时脉是100 MHz， 它可以处理一些大部分 CPU 可以做。那C 的软体也是挂在这上面。那第二个可以看到一个 JTAG， 这个是系统，就是板子跟电脑连接，可以做一些，比如说 CE、CL 的这些资料都会从那个 JTAG 输到这个控制台。然后这样子有一个好处就是，你可以很方便的使用 CL 大法看一下你的硬体没有错，软体的部分没有错。然后右边就有连到一个 main console， 它就是那个 PS2 它提供的那个主控台。那中间那个就是 Level Bus， 主要的那个资料的传输都是在这里。那下面有挂载一些就是被控制的元件。那第一个的话就是介绍 Flash RAM， 我们放的是编译好的档案，放到这个 Flash RAM。那 SD RAM 的话是主要程式在运行做记忆体的要求使用的时候是拿这一块。那还有一个部分是拿来做影像输出，等下后面就可以看到的。那再来看一下第三个是 PIO 的话，它是一个简单的对应的操控，可以很简单的做出input output的读出一些你在 Verilog 里面写出来的 module 的一些的数值。那在下面我们画第一个是 switch LEDMP 这个那 SD 卡的话，我们也是用 PIO 去控制，只要控制好这些错的值，就可以把 SD 卡里面的这个资料给读出来。那在第三个是 IRDA， 我们是用的就是这个115它提供的遥控器，可以做一些就是你不用站在那个机器旁边可以操作，就可以操作它。那右边的话有 LCD， 就是板子上的 LCD。那还有一个比较重要的是 Frame Reader。Frame Reader 的话，它是用来做这个就是 MTL 它萤幕的显示，它可以自动的把 SD RAM 里面指定区域的记忆体所储存的画面传到 MTL 上面。那也可以传到 VGA 上，这个用法是一样，就是做一些参数上的。那再来是软体的部分自改变小，那大概讲一下，我们的做法就是从系统启动的时候，我们会先去检查 SD 卡是不是有存在，那它的档案的系统格式是不是符合的。那我们目前支援的是普通的 SD 卡，那里面所属的档案要属于 FAT32的系统。那在下一步的话，我会当检测到就是有可用的 SD 卡插入之后，我们会把它里面的档案显示，就是列表显示出来。那接着我们会看一下有没有做什么特殊的按键操作，比如说
说选上面的，就按上啊、上一页、下一页或选择档案。那当我们选择档案的时候，我们会先从副档去判断这个档案是不是有被系统我们所写的软体支援。如果有办法支援开启的话，我们就会依照这个它的副档来做。那目前支援的是文字文件跟 BMP file 这两个最基础的模式。那当选定档案之后，就会把档案内容读出来，显示在屏幕上。那一样可以，这个显示完之后，一样可以透过就是遥控器或者是 key 的操作来控制这个档案检视器所要检视的内容。这东西特色再说一次，就是它要轻便、体积小以及价格低廉。然后我们的报告就到这边结束了，接下来是 demo 的时间。那因为我们是从 SD 卡里面让大家看这些东西，所以我们先让大家看我们 SD 卡内放了些什么。对，你可以看文件列表里面有很多的东西。那我们等下会 demo 的部分的话，主要像是这张是一个 BMP 格式的图片。那它的话，它的萤幕它的大小的话是超过我们等下 demo 萤幕的大小。那其他的话也有，像这个话是32位元、24位元跟16位元的格式，那里面的内容是一样是刚刚那张图，那只有加旁边标注上面跟下面。OK， 那等一下也会开一张是比较小的图，因为我们会 demo 就是它放大功能，所以要记得它的样子。那文件的部分的话，也可以开 XT 档的部分，那里面的话我们就放一些文字的文件，那你不用参考它的内容，因为我也看不懂在写什么。OK， 那主要是这样。那我们现在的话就是把 SD 卡要插到我们的显示的地方。那因为我们一开始在做的时候是直接用 NTL 的这个萤幕来做，然后我们原本想要改成就是 VGA。对，我们有想要改成 VGA， 然后后来好像有点失败，然后觉得太麻烦就懒得改。OK， 那可以先看一下，我们现在的话是有点小，如果有兴趣可以往前面来。就是一开始的话，我们没有插入 SD 卡，一开始没有插入 SD 卡，那它的话上面会显示一条就是media initial in fail， 就是代表说你里面没有抓东西。对，那我们现在的话 SD 卡插进去。那我现在插进去之后呢，它就会出现了文件的列表。对，那列表的话就跟刚刚的是一样的，就是你刚刚在电脑上看到的那些文件的列表。OK， 那你可以看到的话，上面的话有一个灰底的部分是有显示档案是第几个，然后以及档案名称还有它的大小。那旁边的部分的话，就是蓝底的这个部分是你要选择档案。那我们这边的部分的话是可以利用就是一样是板子上面的 key 来控制它的第几个。我现在按的话，它的那个蓝底的这个选择的游标就会跟它动。那我可以控制上下。那等我要选择我要的档案的时候，我就按确认，它就会进去。OK， 然后就会显示它的图片。对，那因为要读取，所以要比较久一点。那可以看一下，跟刚刚的图片是一样的。OK， 那看完之后呢，就会回到原来的地方。然后现在可以开一个文件试试看。对，那文件会跑比较快。OK， 那这是用 key 控制的部分。那因为我们的话，因为我们原本就说是为了要让像是讲者或什么其他人比较好控制，所以我们当然要做一个远端控制的部分。那我们是用115本身附的遥控器。对，那我一样的话可以用遥控器，就是控制它的上下。对，但是因为我们后来发觉就是这样一个一个按真的很麻烦，所以我们控制其他的部分就是像我现在按一颗键的话，我现在没有动它，它会继续往下跑。对，然后可以让它停止，然后也可以往上跑。对，那在同一页的话就会换得比较快。
但这样子还是很慢，所以我们又做了另外一个是可以直接换页，就是直接整个档案列表的换页。OK， 那像我现在的话，比如说我要显示24 BMP 的这个档案的话，那我就按确认让它进去。对，然后它一样需要一点时间。这样的话就显示出刚刚的图像。对，然后可以看到刚刚的上跟下的部分。对，那我现在的话要做的事情就是我要示范怎么样让它缩小跟放大。那现在的话是原图的大小，那我们的部分的话是可以就是支援放大1倍。然后因为放大的话，它的机体需要更多，所以就需要再等一下。对，那现在就放大，那可以看到刚刚的这个左上角的部分的话还是在这边。那它的话当然也可以缩小。那这是原图的大小。对，那这样的话就可以看到缩小的图片。那因为我们放大缩小的话，就是要一次，比如说我要放大几倍的话，就是按上下。那后来的话，我们有再另外做就是数字输入的部分，就是我可以直接输入我要放大的倍率。对，但是放大的话，因为它的那个公式的方式就是比较复杂，所以我们只有支援到放大2倍。那缩小的部分的话，最小可以缩小到8倍。那你可以直接用上面遥控器上的数字直接输入之后，就可以到你要的倍率。那所以我如果要让它回来原来的大小的话，我只要按1，它就会回到原来的大小。对，那这个动作的话可以方便，如果我今天要摆一张很大的图，可是我荧幕就没有那么的大，那我就可以把它缩小，让我的整个图片到我的荧幕的范围里面。对，那如果小图大家看不到的话，我一样可以把它放大。对。那基本上的话，图案的部分是这样子。那如果我现在开一个比较复杂的文件的话，这是刚刚给大家在电脑上看的 TXT 档，然后它的话就是它会一行一行刷啦。对，那我现在的话，比如说我现在要看到第几页的话，那我一样可以是做刚换页的动作。对，那如果你觉得换页很慢的话，我们一样有做，就是可以快速换页。那也有更方便的功能的话，是方便讲者做，所以我们有做一个就是自动播放的功能。讲过这里5秒。对，那自动播放功能的话，它是刷完之后会再停留一段时间，然后自动播下一页。那最后的部分的话，就是稍等一下。那如果说我们今天，因为我们只有做到就是可以支援 TXT 跟 BMP， 所以说如果你今天开了一个不支援的档案，比如说像现在的话，我选到的是一个 PDF 档，那我选进去的话，它就会显示说就是这个档案没有支援的这样子。对，那我们主要功能是做这样子。对，那希望就是如果真的要就是能市场上用的话，当然是希望它能支援更多的格式。对，但因为我们时间不够，我们目前就是做 TXT 跟 BMP 的部分。那像其他格式的话，可能要考虑它的档案储存方式，还有它的标头档的部分。对，那我们 demo 的话就目前就到这里，谢谢。